胡子这样刮才不会伤皮肤。买了刮胡刀后，多少都会需要刮胡泡和胡泡水。皮肤科医师表示，使用手动刮胡刀的男性相对电动的使用者更需要刮胡泡来保护皮肤，但是该如何正确使用？先用清水将胡子要被刮除的部分用清水或温水轻拍软化，用干毛巾将多余的水分擦掉，适当的在要刮除的部位涂抹刮胡泡，因为刮胡泡能保护角质并软化胡根。刮除的时候要由上而下的顺向刮除，避免逆刮造成皮肤受伤。接着用清水冲干净。完成刮胡程序后，可以用胡泡水或化妆水对刮除部位以轻拍的方式保养，降低敏感干痒的状况。副刊动新闻，刮完后帅呀，报道。